今天教大家一个判断空调是否缺制冷剂最简单的方法，来跟我看。空调室外机有2个阀门，这个最细的阀门称为高压管，这个粗阀门呢称为低压管。咱们用最简单的方法判断，就是如果这个高压管有白霜，接一层白霜的话，可以基本判定这个空调是缺氟的状态。还有一种情况就是，如果说这个粗管子结霜的话，就是证明室内机脏堵。2种可能，一是室内机过滤网脏堵，2就是室内机蒸发器脏堵。当我们的制冷剂基本上这个量加注够的话，这个高压管上边结的霜就可以化掉啊。大家可以仔细看一下。你学会了吗？赶紧点赞收藏吧。